我是谁？我在哪儿？给挂科兔崽子捞粪！心口一疼，莫非是穿越了？青霞，你竟敢抢老夫的七彩琉璃珍珠，那可是我攒了300年才凑齐的！胡说！明明是我在泥坑里先看到的，谁捡到就是谁的！臭不要脸的老红毛！有天师地为我徒孙烈，严分新烈士那一刹！看我的！万古寒霜冰魄神光，吐口水大法！这就是修仙！我叫了半辈子文心雕龙，你告诉我这就是这个世界的巅峰战力！这只黑色的神兽好威猛，它竟然能搬动比自己大3倍的饼干渣，这一定是上古吞天圣兽的幼崽。普通黑蚂蚁，那是我的干粮碎屑。你竟然认得此等神兽，你一定是传说中无所不知的大聪明。万世师表系统已激活，纠正苏灵儿物种认知，奖励筑基期修为。行吧，反正也回不去了，先自保要紧。小姑娘看好了，此物名义，6族分头胸腹，搬动碎屑是生物本能。天哪，原来这不是神兽，我悟了，不是，我悟了，我感觉我的智力正在疯狂上涨。教化成功，学生苏灵儿学会10字语，宿主修为反馈，筑基期3重。原来这帮憨货的修为是靠智商换的。哼，既然如此，那我沈某人便要在这仙界办一场史无前例的扫盲班。灵儿圣女说，这里有个夫子能让人变聪明。聪明是什么？能吃吗？哼，老夫修行800载，早已通晓天地造化。沈耀，你是教授，你有职业素养，这些都是你的衣食父母，是你的经验。尔等进来，今日开学第一课，不谈功法，只谈算术。我问尔等，若尔等左手有1枚灵石，右手亦有1枚灵石，合在一起共有几枚？长长的东西，夫子，莫非这里是传说中的阴阳合一之术？2枚灵石相撞，难道不会引发虚空塌陷吗？唉，只是变多了。你们看着我的手指，1、2。竟然是2！老夫困在元婴期300年，始终不明白1后面是什么，原来是2！夫子真乃天人也！教化成功，3名修士掌握基础术数，宿主修为反馈，筑基期9层。莫要大惊小怪，数学之美在于逻辑。下节课我们讲2+1等于几？夫子，太深了！缓缓，让我们消化一下这个2吧。何方妖人，竟敢在此散布邪术！灵儿，你身为圣女，竟然跟着这个没修为的凡人胡闹，什么2，什么蚂蚁，简直是坏我先借根基！火云叔叔，你太笨了，夫子教的东西比你那只会吐火的破剑厉害多了。哎呀呀，气死老夫了！小辈受死！焚天灭地大火球！欲生需氧，需燃料，需达燃体。你这火球全靠灵气堆砌，虚而不实。我为什么跪下了？我的火球怎么灭了？火云，我问你，水能灭火，你可知为何？水比较凶，是因为水能隔绝氧气并降温。你空有一身法力，却连生火的原理都不知。完了，原来火不是我求出来的，是变出来的。弟子一拜。
教化一名化神期修士物理常识，宿主修为疯狂提升，晋升金丹期一种。这仙界的天似乎被某种迷雾遮蔽了太久。从今天起，这湾统领改名为秋之圣地。快来看呀！有人当天行凶啦！圣贤有云：成之大，在于理智。此地灵气虽盛，却如同一锅乱咒。灵儿，你说这入城为何如此缓慢？夫子，我知道，因为那个七仙鹤的胖子想钻洞，那个拉着火车的瘦子也想钻洞，他们卡在一起了，现在正互相吐舌头呢。唉，无学礼，无以立。看来这清风城的城主也该交学费了。你数不清楚，怪我喽。两位差生，肃静。入城者须循规，左入右出，不得越界，此乃交通规则。那是什么意思啊？交通便是在地上画一道线，线左侧的往里走，线右侧的往外走。只要跟着这条线走，就不用被仙鹤踢屁股了。夫子真乃奇才，竟然就能画出一道让大家都变听话的线，这定是失传已久的引导阵法。快去请这位阵法大师到府上一叙。大师，本座近来修为停滞，总觉得坐在这马儿上左右摇晃，难以入定。这马儿为何总想把本座甩下来？定是马儿饿了，属下这就去给这木头马喂点灵丹。定是马儿想家了，我们要把它放回森林里去。这群人到底是怎么修到元影期的？灵气这东西难道真的会腐蚀大脑皮层吗？此非马之过，乃众心之物也。哦，那是何种高级功法？物有其重，点有其心。你坐得太靠后，力臂过长，自然不稳。灵儿，把你的初中物理笔记拿出来。哦不，把那张图纸拿出来。据平衡，如果城主你能将灵力均匀分布在3个支点，形成三角形，便可稳如泰山。我懂了，这不是马，这是天地的支撑。我领悟了3点定乾坤。金木老二，把那个变聪明的邪修交出来！我弟弟铁牛自从听了他的课，现在天天在家竖石头，连架都不知道打了。有点意思，看来这修仙界的高等教育权得从暴力拆迁开始了。沈妖小贼，你还我天真无邪的弟弟！他以前只会抢劫，现在居然学会了排队取药，还说要当什么文明标兵，你这是毁人前程！铁龙，如弟如今明理开智。你是，老子一棒子能把你砸成饼！不，我们比口算。怎么个比法？我出一题，你若能在3息内答对，我便束手就擒；若你答错，便要带着你那帮兄弟入我讲堂当3年的插班生。放马过来！这天底下没有我铁龙算不出来的数。你有10个灵果分给3个道友，每人2个，你还剩几个？3个道友，2个，那就是32个。不对，是500个。是5个，不对，是6个！哎呀呀，我的脑瓜要裂开了！10减去3乘以2等于4。这就是算术的奥义吗？我想学那个10减去3。
既然如此，今日便举行讲堂扩建仪式。灵儿，发传单。铁龙，汝乃元婴修士，见此娇花，莫非只会说说真红二字？这花它红得像我刚打出来的狗血。夫子说过要用比喻，这花红得像夫子生气时的脸色。听好了，鹰师，桃红富含素语，柳绿更带朝烟。无名断浪听闻此地有一夫子，号称通晓万物之理。吾剑下不斩无名之鬼，今日特来请教，何为建议？阁下既然求问建议，那沈某问你，你这手中之剑叫什么名字？此剑乃万年寒铁所主，名为那把很硬很凉的剑。连自己心爱之物都无法复明描绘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剑者，锋芒也。如之剑，银光乍泄寒星锥，凌冽霜划破小霜。凌冽霜划破小霜。我以前只知道他叫冰屁股。夫子，求您赐我全名。从此，如之剑名为凌冽。沈耀，诱导修士思考，此乃乱世之源。今日，本座代表大主祭，取缔学得快讲堂，并将二等强行灌入忘忧散。谁敢动夫子？我刚学会数到200，谁敢让我忘掉，我跟他拼命！既然尔等认为思考是错，那沈某问你，你手中这令旗是从何而来的？自然是大主祭所赐。大主祭为何赐你？因为本座忠诚。那忠诚二字，若不经过思考，如何产生？若你只是个木头，何谈忠诚？若你思考了如何尽忠，那你岂不是已经犯了你们的禁制令？我想了，我不该想，可我不想，怎么知道我不该想？不对。如之存在，便是悖论；如之修行，便是空谈。沈耀，如之才学已触动原始仙策，随本座去审判神坛。办好讲堂，等我回来收作业。沈耀，仙界万古以来，唯有单纯者方能承载灵气。如之之开之，是在引火自焚。今日当着全仙界修士的投影，如若能写出这卷试卷上的答案，吾便承认汝为万世之始。此题乃天道质问，万载以来，无数精彩绝艳之辈试图回答，却皆因逻辑错乱、不知所云而暴毙。就这就是你们畏之如虎的天道之问。你写了什么？这不可能！我是这万古长夜里的第一种。
吾等窃取灵机，今日沈某便以此人字，为这仙界开一缕清志。这两道线条竟然是人，为什么我看了一眼便觉得以前那些荒唐愚昧的日子竟然如此可耻？我竟在玩这种东西，就杀我也！宿主书写人主并以仙界物种尊严教化全仙界重生。恭喜宿主当前修为渡劫期巅峰。大主祭，这道题沈某答得可圆满？圆满，太圆满了！夫子真乃万古第一圣师。这世界夫子说了，开智之后，第一要件就是洗脸。瞧你们那鼻涕挂的，成何体统？开智固然可喜，燃智者忧虑多。从今日起，讲堂增设3课：德、才、术。凡有斗殴者，罚抄大学1000遍。那如果是为了抢地盘打架呢？那便进行学术辩论，谁能说清土地的所有权归属，土地便归谁。夫子，那要是大家都说不清呢？那便收归国有，做公共操场用。沈耀，你坏了规矩。这仙界本就是个巨大的幼教园，大家开开心心当傻瓜不好吗？你非要让他们知道什么是痛苦，什么是贪婪。若无清醒之魂，长生9世也不过是巨皮囊。你是何人？我是这园子的园丁。既然你执意教化，那下个月的仙界大联欢，希望你的学生别输给我的乖孩子们。昔我往矣，杨柳依依，今我来自。铁龙，你要用气声，要表现出那种依依不舍的离情。你这是在喊救命吗？哎呀，夫子，这离别之情太难了。我以前看谁走不顺眼，一狼牙棒就砸回去了，没试过不舍啊。这噬金兽智商只有半岁，只会吃和睡。怎么叫？万物皆有其性，他喜欢金子，我们就叫他等价交换。吃一块金子，便要学会画一个圆，画的不圆，便不准吃。多之长，那便看谁先是灵死。生之晕在于何？汝等空有通天法力，所奏之音却如老驴拉磨。铁龙，莫要再撞那口中了，为师的耳膜都要裂了。夫子，这不是响亮才显得威风吗？唉，
听好了，此乃七音律，宫商角徵羽，变宫变制，音与音之间有其定数。教化众生，理解音乐理论，宿主修为反馈，感悟圣人法则1%。以前我们只知道比谁嗓门大，原来这世间还有如此动听的声音。乖孩子，园丁爷爷说，你们学这些酸溜溜的东西会变哑巴，我们要把你们的乐器全踩碎。既然没教养，那便让沈某代为管教。夫子，这雾气好生古怪，我的脑袋有点晕乎乎的，想玩泥巴。摒弃杂念，诵读《爱莲说》：出淤泥而不染，濯清涟而不妖。不听不听，臭夫子，看我的！力大而无节，动而无举，此乃莽夫。今日沈某便教教尔等何谓礼义廉耻。别打了，我以后不随地大小便了。教化敌对恶局，初步礼仪，修为反馈，获得圣师金身，服刑。沈夫子果然好手段，连我的乖孙子都能教好。明日仙界联欢会，老朽在万阴谷静候佳音，到时候我们要比比谁的学生更有爱心。沈夫子，这第一场比试叫分享爱，这里有一堆灵果，谁能让全场的人都开心，谁就赢。你看他们笑得多开心，这就叫爱。强扭之效，非乐也。铁龙、灵儿，上课。领命。是，师尊。真正的开心，事事老有所终，壮有所用，幼有所长。多谢圣师，我们刚才竟然在学狗叫，真是羞杀我也！不该是这样的，他们必须回归混沌，只有如此，那个恐怖的禁忌才会苏醒。园丁，你口中的那个东西到底是什么？沈耀，你赢了这一局，却输了整盘棋。今日之后，世间再无万因果，唯有求所书院。尔等既已开智，便不再是他人玩物。圣师，这些道友平日里只会打架抢宝，
你看那边的寒山神院，如今让他们读书，怕是坐不住啊。灵儿，传我口谕，凡能通读千字文者，赏物道丹一枚；反敢毁坏公物者，罚去后山挑水。如力大无穷，却不知力从何起。如之权，乱如麻；如之心，躁如雷。看好了，此乃借力打力。太极元传，4两拨千斤。力之所向，顺势而为。系统提示：教化一族大能，掌握力学基础，反馈修为圣人境2重，获得特质点10成金。夫子，虽然大家都在变聪明，但我发现天地间的灵气好像在减少。园丁临死前说的对，天道恶劣。他把这世间当作牧场，原本只想吃傻子，现在我们变聪明了，他要连盘子一起吞掉。夫子，这天不对劲，不仅不下雨，连云彩都被那老天爷给吃了，大家都没灵丹吃了。天若夺我之粮，我便叫重生夺天之功。雨非神死，乃水气凝聚之果。既然天不聚云，我们便自造云泥。铁龙领火属修者，焚烧灵海残液，使之化气上升。大主祭领冰属修者，待雾气升空，施以寒霜。这不就是虾刀骨吗？此乃水穴，凡之礼，按我说的做。鳌羽之时节，当春乃发生。随风潜入夜，润物细无声。神药，你让食物们长出了脑子，这让天道很难消化。作为惩罚，你要通过4亿试炼。4亿？琴棋书画吗？不，是杀戮、毁灭、疯狂、吞噬。如之杀戮，毫无章法。且看沈某为你画衣服。汝等诞生于混，从未识得众生。今日沈某教你们。你想吞噬，那便看看你能否吞得下这万古文明。沈耀，你弄坏了我的玩具，你要当我的新奶嘴吗？
非礼勿视，非礼勿听，非礼勿动。阁下身为重生之源，动辄伸手索取，不问自取为之的。小小的会说话，好玩，当我的响板。沈耀感受到一股强烈的无知者正在入侵他的识海，试图将他的思维降至婴幼儿水平。夫物之不齐，物之情也。如以无知乱真知，此乃逆天而行。天命之为性，律性之谓道，修道之谓教。夫子，那孩子太大了，我们叫不动，回来吧。世上无不可教之才，唯有不解心之事。能修到如此境界，莫非是此批次的降智散过期了？在下沈耀，现任下界学得快讲堂院长。阁下既是这孩子的监管者，纵容其以众生为食，不觉得有失慈悲之意吗？你会对盘中的珍馐讲慈悲吗？这孩子乃是苍穹地族的幼子。你口中的仙界，不过是为他磨牙的饼干。饼干一分粗，烈语精巧。汝等将其教养成一头只知吞噬的野兽，待其成年，如何承载地族之威？若其长于愚昧，终其一生，不过是个体型庞大的蠢物。你想说什么？沈某有一策，可使这孩子明礼仪，知廉耻。若他能习得万物运行之理，待他接掌地位，必能成为一方明主。如身为女官，教导无方治其平庸，难道不怕地族怪罪？今日沈某便请阁下看一看，何谓教育的力量。系统提示：由于宿主尝试教导上位种族，教学难度判定为传说级，修为反馈突破圣人瓶颈，成就天师尊位。既然你如此自信，那便给你7日时间。若你能让这孩子学会自律，我便保下你那方世界。所谓万法之源，乃世界之始，生生不息，循环往复。这是真的吗？他竟在教导这等至高存在？不可思议，这简直是开创了未有的先河。听好了，无论如身处何位，德乃立身之本。来，试着感受这股气息。这孩子悟性极高，只是以前没人教。若能成才，沈某便是这诸天的太傅。你确实让我惊讶，但有一件事你要知道，弟子的成长需要庞大的神识。你的意思是？他的能量消耗正在急速增加，若不寻找新的能源补给，他的目标恐怕就会转向你。司臣，大连环已毕，
弟子该进正餐了，把这个讲课的祭品呈上来。卑微的祭品，弟子的饥饿高于一切。如能成为弟子成长的养料，乃是如之宿命。拿下！且慢，沈某听闻苍穹的足以治绪治天下，今日一见，却是一群只知杀鸡取卵的有才。汝等称沈某为祭品，是为填饱弟子。不过弟子如今已开蒙，识得文字，生出理智。若他吃掉老师，便是欺师灭祖。一个背负欺师名声的弟子，未来如何统领中天？弟子饿了，要吃老师，不中。若不吃，此也能弹道一寸。况且沈某既能教书，便能教弟子劈骨。汝等若强行献祭，便是断了弟子的求学之路，此乃大逆不道。侍卫长，这位夫子说的不无道理。若弟子因此背了恶名，大皇帝陛下恐怕会摘了你们的脑袋。那与父子之间，该当如何？叫他节制。你叫他节制，那若是真想吃呢？朕活了80万载，第一次见到敢在这玉儿氏讲道理的生灵。天地之寿，如星汉灿烂。然天地即便能吞噬万界，胸中可曾有过半卷诗书？好一个蛮荒废墟！朕不需要道理，朕便是道理。陛下既然现身，便说明陛下心中有祸。您再看着孩子，看他是否能走出一条与您不同的路。今日沈某便为弟子举办一场期中考试，若弟子能通过此考，证明理智已胜过本能，陛下是否愿意赦免下界，并赐沈某太傅之名？准。若他写不出，朕便亲手将你炼成丹药，气凝于心。你随意走，写下那个字。这股力量竟然在撼动朕的根基。那些是什么？快护住殿下！神药，唯有愚昧，方能长存。今日便将这弟子彻底打回混沌，让你这盛世血迹虚空。公子，快跑！那些怪物的修为，什么都看不出来。乱臣贼子也敢谈长存？尔等畏惧光明，不过是习惯了在泥潭中蠕动。君子坦荡荡，小人长齐齐。在这玉儿室里，沈某便是规矩。只要沈某还没下课，谁也别想动我的学生。
无论你手中拿着什么上古魔经，在绝对的混沌面前，一切理智都将化为齑粉。受死吧，神妖！关于修仙界基础逻辑教育的普及方案第3版。老夏，你这恶趣味真是不减当年。不过，既然是校友留下的遗产，那沈某便试试威力。第1节雏鹰起飞，第2节伸展运动。这是什么邪术？为什么我感觉到我的智商在被迫提高？停下！快停下！既然选择了愚昧，那便在理智的火焰中消亡。这便是我沈耀的规矩。系统提示：施展前任圣师遗教歼灭逆里格精锐，获得特殊道具老乡的笔记本。沈耀，这卷册中的力量与你如出一辙。你口中的后来者到底意味着什么？沈耀如护驾有功，且开启了弟子之志，朕虽不喜道理，却重赏功臣。自今日起，敕封汝为苍穹太傅，为同父弟，统领上界教育司。恭喜太傅！从此以后，上界万灵街要尊称您一声老师。陛下，太傅之位，沈某可受，但沈某有一个条件。上界虽好，然沈某的学得快讲堂还在下界，教育之根在于普及，而非高屋建瓴。陛下私下开置灵泉百口以及星辰墨，秩序比万套，由沈某带回下界，重塑乾坤。吾欲将那些石量全部点化。如可知，若众生皆聪明，天道之参将彻底消失，届时上界将陷入混乱。若重生阶开智，他们所产生的愿力与智慧火花，将比单纯的灵气养料更有价值。陛下是想要一群只会吐火的牲口，还是想要一支能为您征战诸天的智慧军团？准。这原本开智的学生，被一种黑色的小虫子钻进脑袋后，全都退化了。他们现在只会互相啃咬。警告：检测到病毒式降智武器愚昧蛊。有人趁我不在，要毁我根基。我说头疼，还是别杀，叔父，治。放肆！沈某不在数日，尔等竟敢在课堂种地如此撒野！都给我站好！灵儿，取出星辰墨。此塔所过之处，降智散不入，愚昧蛊不生。此乃仙界第一座逻辑信号基站。
系统提示：成功镇压降至瘟疫，建立第1座灵石塔。修为反馈：正式步入至尊师表境界，获得技能痊愈广播授课。沈耀，你以为只有你会建塔吗？真正的降智母体已经降临在你的老家了。老家？难道是？圣贤云：知其所来，方知其所往。那扫盲族余孽提到的老家，果然是那里。夫子，我记得那里只有几个只会吃土的憨憨长老，怎么会变成什么母体降临地？圣师，老奴方才用大数据算卦法推演，发现那顽童岭的灵气流向极度扭曲，仿佛有一个巨大的黑洞正在疯狂吞噬周边的智力。那便去看看。灵儿，通知铁笼，带上秩序为队。今日太傅回乡，不收礼，只查作业。父子，我二大爷也在里面。他怎么缩成3岁小孩那么大了？这不是身体的缩小，是思维的坍塌。此地被人施展了降维教化术，试图将方圆百里的智慧彻底清零。乖孩子，睡吧，不要想，想了会疼。降智母体的源头，竟与前任穿越者的死有关。这是我的泥巴！你要是敢抢，我就用大旗灭掌！这成合体桶，元婴期老怪竟然在玩泥巴！成合体桶！野龙，把那几个随地打滚的元婴期给我拎起来！沈耀，是你教坏了孩子们！为什么要让他们变聪明？聪明了就会痛苦，就会反抗。混账！剥夺人之灵智，使其沦为牲畜，此为之养蚕而非育人。触发支线任务：打破扭曲的母爱。要求：以理智之光照破降智结界。奖励：解锁圣贤之光扩音模式。老乡，既然这校徽在此，那沈某便借你生前未尽的志向一用。快阻止他！他在吞噬这世间万物的求知之欲。我想喝奶，我想找妈妈。天牛，快醒醒！没出师表啊！唯有清醒之火可解。众学子听令，为师送大风起兮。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强不息。李世坤，君子以厚德载物。这一剑是为了那个被你困死的老乡。沈先生，既然此疗已除，接下来我们该往何处？这只是个开始。上界那群家伙把降智当成了圈养众生的栅栏。太傅，弟子他离家出走了，
他说他要去寻找你说的诗和远方，现在正往下界绝望之渊去了。离家出走？那个能吃掉星球的巨婴，离家出走了？公子说外面的世界很大。我想看诗，我想看远方。弟子竟然学会了离家出走，若是让他进入那片禁地之海，诸天万界的智力平衡将彻底崩溃。诗和远方，是否让他读归去来惜子，是让他修身养性，他倒好，直接给我煮出一个宇宙规模的乔克。父子，我们要去追吗？那绝望之渊听名字就很危险。圣师，使不得！绝望之源是仙界的垃圾回收站，所有因为太聪明而发疯的修士，最后都消失在那里了。天人使者，教不严，师之懂。既然这孩子跑了，神某便是追到虚空尽头，也得把他揪回来重写作业。铁龙，你留守灵视塔。灵儿，大主祭，随我入深渊。又有人来了吗？希望这次这个能教教我。此路是我栽，此树是我开。嘿嘿，不对。阁下贵为半圣，却在此玩这种幼稚游戏。羞耻是什么？能当饭吃吗？这里所有人都在玩游戏，不玩的都被大妈妈抓走吃掉了。夫物之散，有理不存。在沈某面前大谈瞪眼，如可知眼球之光学结构。如知是现焦距偏移，散光严重，且伴有间歇性抽风，以此劣质视觉挑战沈某，实乃班门弄斧。为了地族荣光，哪怕毁掉这深渊，也要带回弟子。这里的修仙者是笨蛋，那你呢？沈教授，你以为你教的是知识，其实你是在给他们伪慢性毒药。何以见得？在这个世界，智商等同于痛苦。你让他们清醒，他们就会发现自己不过是地族的狗粮，你才是那个最残忍的人。以百姓心为心，卢之言不过是懦夫的借口。沈耀，朕给了你机会，可你却要教孙儿什么是自由。既然你执意如此，那朕便将这深渊
孩子，把奶嘴放下，我们一起离开这里，好不好？理之静也，如之己灭，虽能毁物，却难熄众生求之之火。这可是天地本体发出的灭世一击呀！这书山挡不住啊！夫子有云：治世仁人，无求生以害人，有杀身以成仁。地有理，是左相，万法不侵。得胜。中计红于血里，先清剿你的学生马季神兄。朋友，你来晚了。这里的咖啡已经冷了几十万年。阁下尊姓大名？为何沦落至此？与黑暗为伍。我叫梁平，前世主修罗集学与控制理论。我穿越时，这天帝还只是个只会玩泥巴的小修士。我教他如何建立秩序，却没教他如何控制贪婪。结果他反过来把我关在这里，成了他豢养重生的智慧过滤器。这个世界并非真实，而是一座灵力工厂。那些所谓的修行，其实是给上界巨婴生产高纯度思维素。修为越高，思维越纯粹，味道就越美。神兄，你现在做的是在往老板的奶粉里掺沙子。众生非出口，文明非口粮。有志气，但天地已经融合了此界的唯一天道。这是我毕生的智慧精髓，也是能重启天道系统的后门程序。神兄，接好了。梁平已死，谁还能阻阵？臣要吾不过一介腐儒，竟敢教弟子逆天！今日朕便让儒知晓何谓绝对的位阶压制。在学问面前，生平分。陛下，您这击灭之火语法错了，结构乱了。看好了，陛下，这是兴，百姓苦；这是亡，百姓苦。您以为您是牧羊人，
其实你也不过是被这所谓天道困住的一头迷途老羊。好孩子，哭出来就长大了。即便拼着万载修为不要，也要将你挫骨扬灰。陛下，既然你这么爱闹，那咱们就回到重来吧。神药，这太初混沌乃人感悟万载而成的终极天道，死在此招下是如之荣幸。陛下，沈某方才看了你这一招的运行轨迹，起笔乱如麻，落笔虚而浮。若是沈某没看错，你这所谓的太初混沌，其实是强行将无数个被你降制的修士魂魄压缩而成的。君子坦荡荡。陛下这招学术名词叫拼凑，不敢让众生开智，是因为你怕他们发现你引以为傲的道，其实处处都是漏洞。破其形，解其意，还其本源。这不可能！真是唯一的真理，谁也无法解构真的道。你敢动他试试？陛下，这孩子刚刚才学会写诗字，还没学会写反抗，但他学得很快，因为他流下的每一滴泪，都是在清理你留下的安葬。剥夺了众生进化的权利，只为满足一己私欲。今日沈某便让你看看，没有了降之散的加持，你这修为还剩几分？这就是你们选出来的老师吗？看起来教的不太彻底呢。大主祭，不，你怎么亲自降临了？因为老爷爷你太笨了呀，让你管个牧场，你非要把牛羊都变成猪。现在好了，人家把猪都叫成了狼，你要被吃掉啦！部下，又是何人？这仙界的降之散，看来真正的源头是你。你可以叫我林，我是这片新区的管理员。沈教授，你很有趣，你把梁平留下的杀毒软件当成了武器，还把这颗天道种子教坏了。
众生有求知之权，沈某不过是顺天鹰人。你要毁灭我？都不是。既然你觉得叫的不够过瘾，那我就给你更大的权利。从今天起，这方世界不再是牧场，我封你为诸天总校长。只要你能让这仙界的智力水平达到合格线，我就让你们飞升到真正的上界。如果不合格，那我就把这里全部回炉重造哦。这任务合着沈某这辈子就是个老履命。各位道友，今日起，修仙界取消宗门厮杀，改为学分制。修为再高，挂科五次者，废除法力，重修幼儿园。老夫宁愿被杀，也不想被三字经啊！尔等修仙，向来只求利，不求理。今日起，仙界不以灵力高低论尊卑，而以学分多寡定生死。学分满者撕仙丹，悟大道挂科5次者收回灵气，变为顽童。夫子，那个剑宗宗主说他年纪大了，看书头晕，能不能申请免册？头晕。去后山跑圈，直到能背出《道德经》前5章为止。记下，剑宗宗主学术态度不端，扣0.5学分。此乃文理天目，以此笼罩诸天。这次你要想用礼法驯化重生，他忘了，这世界上最自由的永远是无知。我们要把那些蠢货的天真找回来。我不要吃字，我要吃泥巴！考题，请论述灵气与空气的物理关系。到底是什么逻辑？自说是规律，可老夫的规律就是一拳过去，万物皆碎啊！不要靠！他并非压力过大，而是被识海中的强制瘟疫感染。灵台清明，秩序自存。错。我刚才竟然想把笔当成糖果。
沈耀，你叫得越深，他们一旦坠入愚昧，产生的反差就越大，这叫智慧反弹。原来这次考试是陷阱。沈教授，你的及格率正在直线下降哦。如果及格率低于50%，我就要启动全员抹杀程序了。圣人云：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。此处法则荒芜，尔等需时刻诵读长恨歌，以此护住灵体。延长地久有时节，此恨绵绵无绝。夫子，我总觉得这林子里有人在偷看我们。沈耀，你崇尚秩序，那我就送你回归原始。这张白纸能吸收这世间所有的道理。在他面前，你只是个原始的生灵。上人怎么写来着？在书法中，白纸是用来承载意境的，你只知其形，不知其意。老乡留下的最后一张底牌，不是教化，而是如白。阁下在此等候多时，便是为了让沈某看看，当文明走到尽头时，老师也会变成疯子吗？沈耀，你叫他们识字，教他们明理，可你教过他们如何面对毫无意义吗？
我曾是此界的第一位圣使，我也曾像你一样，试图把这群罕货变成圣贤，可结果呢？哈哈。我教的越多，天道收割的越狠，最后我只能亲手毁掉所有的文字，把自己放在这里，以此骗过那个管理员。沈瑶，跟我一起沉睡吧。只要大家都是傻子，就没人会痛苦。谬论！若因怕痛而不前，那众生不成了缩头乌龟？奴之所为守护，不过是文明的窒息。你教他们什么是善？握我的牧场！你教的再好，不过是让他们的肉质更鲜美。你以为光能照亮，它也能烧得人疼？今日沈某便教教你，何谓之起，不可而为之。你说文字会招致收割，那是你只知文字之形，不知文字之志。你竟然敢把那个字写出来，你会毁了所有宇宙的平衡。你竟然要记录这片牧场的丑恶！你疯了！你这是在给天道判刑！都错了，都错了。我感觉我的脑子里多出了好多不属于我的记忆。我看到了老祖宗在洞穴里画画，还看到战火，连天中有人在藏书。这便是历史。他不叫你飞天遁地，他叫你是谁？你从哪里来？你死之后，为何有人会记得你？沈教授，最近你引入了非本世界的规则，现在全员补考。考不过就全部抹杀哦。
本考题名为自我的真实。第一题：若如之修为皆为他人施舍之毒药，如当如何？全员听令，莫要看题，看我！不要去管这毒药是什么，只要你们心中有理，毒药便是尔等开山的符，落空的剑。随我读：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强不息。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强不息。没用的，这只是暂时的。只要你们还是资粮，就永远无法跳出这个逻辑。沈教授，你光顾着帮别人，却忘了你才是那个在这个世界逻辑不通的最大异类。你的挂科率是100。沈教授，没有户口的老师，可是不被允许执教的。你连自己是谁都证明不了，还谈什么叫化重生？不，老师，你留下来！明者实之宾也。沈某确实不在汝等那狭隘的册子上，但这并不代表沈某不存在。死到临头还要摇唇鼓舌，没有我的定义，你就是虚无。我说，沈耀者，传道授业解惑之人也。我不在户籍，而在人心；我不在过去，而在未来。宿主身份已转化为世界意志之师。沈耀，接下来的路好走。
沈耀，看你能在这死理中坚持多久。夫子，我不认得这些字了。我觉得这些字都在骂我。他们说我想变聪明是大逆不道。这是古法偏见。这些复读生竟然把这些腐烂了数万年的文字残渣给挖出来了。沈耀，你开心学，乱古礼，众生应守其位，愚者永喻，智者恒智。你让这些蝼蚁思考，乃是乱了这诸天的尊卑。沈某只知求真。你这老物，不过是历代暴君为了方便统治而编造出来的思想枷锁，也配谈理？灵儿，醒来！沈教授，物理攻击和逻辑攻击你都能打，但这浸透了数万年的文化毒素，你拿什么去洗？这可是积攒下来的黑暗啊！沈耀，乖孩子就该听话，让他们变傻吧，变傻了就不会有痛苦，变傻了就会像木偶一样安详。我这里有一碗荤恶汤，喝下去，你还是你的圣师，只是你的学生都会变成听话的狗。我要被说，夫子，救救我！文明之火，非生于安稳，而摧于苦难。汝等欲以黑暗复我光明，那沈某便以这满腔热血，化作这万古长青之灯。
今日沈某已深入道，请诸君立也。沈太傅，这孩子该喂奶了。打算用什么来填饱永恒的饥饿？阁下远道而来，想必不是为了来看沈某这小小的学院，而是为了这满街食粮的质量而来。沈太傅，如坏了规矩。这方世界原本是为弟子准备的低脂辅食，只需愚昧与灵气即可。如将其教化，使其产生了智慧的杂质，这样的食粮，弟子难以下咽，且生出逆反之心。阁下这套理论，在沈某看来，实乃粗鄙。单一的灵气不过是果腹的造糠，而注入了智慧与逻辑的灵力，才是真正的文明精粹。阁下只知填饱弟子的胃，却不知开启弟子的心。一味喂食愚昧，弟子终其一生，也只是个巨婴。若喂以真理，他便能成为掌控万界的真神。口说无凭，必须献上真正的佳肴。既然太傅自诩教化有功，那便请太傅借饥饿容。若你的力量真能抵挡这永恒的虚无，我便予以一个名号。若是不成，便化作这乳瓶中第一道有味道的调料吧。夫子，我感觉我的脑子在一点点变慢。我想吃东西，想吃掉我看到的每一个字。我也想，我想把这把刀给吃了。诸君，饥饿者，非父之空，乃神之代。
若心中有理，万物皆可为师。今日沈某便请诸位共赴一场真理之宴。这便是文明的탄性，越是激进，真理的味道便越是芬芳。沈教授，别费劲了。这乳瓶的底层逻辑，其实是你写的论文啊。老师，你看，这是你在那次研讨会上发表的《论低龄化社会的认知建构》。看到了这篇东西，觉得这就是完美的牧场管理手册。你教给我的逻辑，成了他们锁住众生的枷锁。荒谬！那是沈某为了讽刺当时教育乱象的批判文章，竟然将其断章取义，化作了这方世界的道德。沈太傅，奴现在可知，奴才是这诸天灾厄的始作俑者。儒教的再好，也不过是在修补儒自己留下的漏洞。既然如此，那沈某愿亲自笑看这天下的谬误。我说，凡我所述，皆为批判；凡我所立，皆为觉醒。告诉你们的弟子，老师不教了。从今天起，我们要自学成才。那是幻宇学术仲裁委员会的传票。沈耀，你把宇宙的底牌翻开了，他们要来查封咱们这片星域了。
甚至还试图通过自学来规避收割。这种学术作弊行为必须连根拔除。启动星域查封程序，先从那座违法建筑学院开始。贵客登门，却带锁链，这便是幻域委员会的待客，知道吗？要汝前世之因果扰乱吾等之举，今世之死令损毁吾等之库。经委员会裁定，汝所建立之文明体系属于非法加灾，严重干扰了宇宙演化的唯一性指标。今风儿学院断耳传承，如可服气。服气。沈某身为圣师，只服道理，不服判决。阁下口口声声说沈某干扰指标，那沈某倒要请教，这宇宙文明的演化是该如死水一潭，按部就班，还是该如百花齐放，各争春秋？秩序高于一切。刘仪，无生机的秩序叫死机。汝等身为效力员，却不知礼乐变乐。既然汝等认为沈某是作弊，那便在这诸天修士面前开一场公开答辩。若沈某输了，这仙界千万生灵任由汝等格式化；若沈某赢了，汝等便要收回查封令，并承认仙界的独立办学权。3日之后，答辩开启。沈耀，别怪朕没提醒过，答辩不及格，汝之灵魂将被抽离，制成永久的逻辑标本。灵儿、铁龙，咱们这次答辩不比法力，比搅浑水。这3本论辩逻辑陷阱大全，你们拿去，给全校学生突击背诵。到时候我要让那群老古董知道，什么叫民办教育的野蛮生长。会议堂内气氛紧张到了极点。几千名曾经只会吐火喷烟的老怪，此时正愁眉苦脸地盯着手中的小册子。册子上赫然写着侏儒、偷换概念、诉诸权威、以偏概全等仙界从未听闻的卑劣，不是高深的论辩技巧。夫子，这红飞鱼谬误是啥意思？难道是要在那3个老头面前烤鱼吃？是转移视线。当他们质疑正统时，就反问他们那些毫无意义的陈规旧矩。重点不是答案，而是要让他们在逻辑的迷宫里迷路。夫子，如果他们用那种可以直接震碎灵魂的因果律来压我们呢？问得好。所以，我们要用的不是逻辑，而是反向共鸣。只要我们足够荒谬，他们的唯一逻辑就无法锁定我们，这叫多元混乱防御。老师，你这是在玩火！委员会那些人代表的是宇宙的底层架构，如果我们真的彻底激怒了他们，林峰，当你发现这个世界本身就是一个充满 bug 的烂程序时，修复它的唯一方法就是写一段更狂野的 bug 进去。而在那仲裁高台上，文员正在校对一份名为《毁灭序列》的文件。沈耀以为用那些凡人的把戏就能干扰审判，他不知道，我们这次准备了真理之锤，只要他的话中有一个字不符合万物定数，
这片星域就会瞬间坍缩。就在答辩前夜，苏灵儿在书库底曾发现了一卷散发着不祥黑气的古简。答辩开始，第一条控诉：沈耀如私自传授，无力思考之法，导致仙界灵气转化率下降。如可知，灵气乃宇宙之血，吾之行为等同于窃取公产。俺反对！你说我们偷了宇宙的血？俺问你，你家养的猪如果学会了自己洗澡，是为了偷你的水，还是为了让你吃肉的时候不塞牙？此言何意？铁龙的意思是，开智后的修士能够主动梳理乱爆的灵气，虽然表面转化率下降，但产出的灵气纯度提升了1000倍。以前你们吃的是稀饭，现在给你们供的是浓缩精华，你们不涨工资也就罢了，居然还说我们偷水！诡辩！汝等之事，乃是无序的毒素。现在接受真理的审判吧。如果你口中的真理是让大家变成石头，那我们就变成那凿石头的火。那是我穿越前锁进保险柜的，关于人工智能产生自我情感后，如何通过自杀来反抗程序员的极端假设。这里竟然在崩塌！
我记起来了，这根本不是什么修仙世界，这是我当年为了推演逻辑生物，在发现自己是程序后会产生何种自毁倾向而设计的模拟沙盘。神药，你竟敢窥探不可言说之物！这诸天万界本是完美的秩序，如却注入了怀疑这种病毒。你们所谓的秩序，就是建立在我的病理本质上的学术剽窃。你们偷走了我的模拟研究，把它变成了收割灵智的牧场，现在竟然还要以仲裁的名义审判我！苏灵儿、叶龙，莫要被这虚无吓到。既然这世界是我笔下的，假设那沈某便有权给他写下一个终章。我说，此间生灵，非为假设，乃为真我。凡有思者，皆为不灭。委员会已经撤回了对此新域的一切逻辑资助，现在这里不过是一堆毫无意义的乱码废墟。无知教化，如之抗争，在撤资面前根本不值。夫子，俺感觉俺的名字正在变淡，俺是不是要消失了？诸位同学，今日这节课可能是为师给你们上的最后一课。课题是论如何在没有外部资助的情况下自证存在。文渊，你们以为抽走了逻辑资助，我们便无法存在？非也。生命最大的逻辑，就是生存意志本身。全员听令，随我大声朗诵：我思，故我在；我思，故我在；我思，故我在。疯了！你们竟然在用凡人的情感代替宇宙的公理，这是在毁灭存在的根基。沈教授，
你的项目结项了，现在该把实验数据和你的命一起交出来了。如之研究确实惊艳，竟能让一群草芥生出反感。根据委员会的重复率检测，如这仙界的一切都已与前世那份失败的报告重合。这叫剽窃字纸，不予结项，唯有抹图。查住，院长，您怕是忘了，学术中最重要的一点是变量。我前世的研究里，那些逻辑生物在发现真相后，只会选择自己。但在这里，铁龙学会了为了朋友去算那该死的阴影，银儿学会了为了文明去对抗他敬畏的天道。这些汉太百出、不合逻辑的行为，就是汝等那冰冷的查重机器永远算不出的0.1%的创新。此项研究已由实验对象自行独立完成，建议给予全员特等奖。数据加载完毕，开始认证。学术反击，真理大师，突破先线，认证完成。既然要仲裁，那便留下来，把这仙界所有的厕所打扫干净，这叫社会实践课。夫子，那又是什么？看起来好像比刚才那个黑瓶子还要热闹。诸位不要紧张，我们是来自始源星域的游客。听说这里出了位能让朱学会读诗的奇才。沈校长，请让你的学生们开始表演吧。是胸口碎大石，还是逻辑大乱斗？只要让我们的大人们开心，赏赐少不了你。你这厮把俺们当成什么了？俺们现在是学生，是文明人。阁下，这里是学院，非是杂耍场，求知者不与戏。沈耀，别给脸不要！你们这片星域之所以没被抹除，是因为我们委员会觉得还有点观赏价值。若不配合，我就启动强制观赏协议，让你们所有人变回只会玩泥巴的傻子，供大人们给娱乐。是杀不可辱，汝等玩弄文明，视众生为玩物，此为之无德。
大雏姬，记下。今日第一课，论如何驱逐不请自来的野蛮人。这不仅是游客，这是上位文明对下位文明主权的蔑视。校长，学生们已转移至地下讲堂，通知所有导师启动文明火种紧急预案。沈教授，你逃不出我的手掌心。你的研究报告最终只能出现在我的收藏柜里。想回家吗？只要你把这仙界的文明之火亲手掐灭，我就让你重回阳间。今日非是受难日，乃是毕业时。尔等苦读数载，求的是长生，还是那不屈的理？俺求的是理，俺不要当猪，俺要当服服天下的人。我求的是理。看看你现在的样子，为了几个憨货，在这虚无的世界挣扎。回来吧，只要你交出圣师本源，你还是那个人人敬仰的教授。父子，别管我们！如果你回去能活，灵儿愿带你去死。知识是为了自由，而非交换。申某前世已死。今日活着的是这万古长青的一点点尸骨。宿主放弃个人回归，选择文明永续，及格率达成1000%，系统即将自我解构，化为诸天万界的公共知识。兄弟们，这是朱宗错不是吗？离开这里！爸爸，别走！
林峰，你说夫子还会回来吗？这都多少年了，他化作了这天下的理。可俺老铁还是想听他骂俺两句朽木。老师从未离开，你背出的每一个字，你讲出的每一个理，都是他。老师，今日这道题我解开了。笔画还是太潦草，不过勉强算你及格吧。下课。